明星的演技差距有多大？杨颖在演被人鞭打的戏时，完全看不出她有感觉到疼痛。这个鞭子是因为你处处都阻在我前面，处处阻碍我。放开点，再打他就活不成了。要不是有配音的渲染，我都觉得他被打得很上头。相比之下，李沁的演技真的是没话说。不要这样，不要这样，严心哥哥，我知道是楚儿的错。楚儿当年在九月的时候没有陪在你的身边，是楚儿的不对，是楚儿太胆小了。就是没有后期修改的原生态表演，都让人觉得像真实在发生的事情一样，真是太秀了。同样演技炸裂的还有易烊千玺，他在《长津湖》里的表演，连前辈都赞不绝口。可以。啊，过了，要不要演二十？给他一点演二十。入戏入的都缓不过来，难怪吴京都说易烊千玺的演技强到出乎他的意料。在节目上，众多演员即兴表演生孩子，更是让周星驰瞬间黑脸。着急的等待啊，周星驰导演正看着呢，来，自己的孩子即将要出生了，也对，好开心的样子啊。哦，孩子要出生了，不是，这是，啊，哇。知道的是在演戏，不知道的还以为是挤着耍帅呢。同样是现场表演，辛芷蕾、刘敏涛的演技真令人赞叹。早就弄死你！你还想害死多少人？你去死吧！来人，抓住他！他诬陷我！他就是诬陷我！这一摔，看得宋丹丹老师都心痛了。